大唐朝小树，向剑圣大人求教。数年前，你才官服入知命，便来邀我出剑，竟然连我一剑都接不住。就算如今你已是知命上境，又怎能是我的对手？简直是狂妄与愚蠢！我很明白自己没有资格向您发起挑战。 但我这一生，唯一不曾缺少就是勇气。所以，面对再强大的敌人，也敢于拔剑。只是眼下我将要做一件事情，可能会失去很多重要的东西，但这也许会让人间变得好一点。所以，我必须向您进谏。人间不好吗？ 书院二先生让我告诉你，利剑不藏于鞘，人间也不应该永远活在天女之下。书院的人都是一群疯子。我此生最大的遗憾，就是当年连您一剑都接不住。所以今日，我想请您再赐我一剑。 但需要您留我一条性命，不然我没法继续往下的事情。我知道这个要求有些可笑，但请您成全。你想借我的剑毁掉你的一身修为，还要保住你的性命。没错，天下只有您，剑圣柳白。 才能做得到。这话是谁说的？君木。你如此风光的要求，我又怎能不满足你？谢剑圣大人。 已经是个废人了，只有废人才能让他们放松警惕。谢剑圣大人，你已达知命上境，却甘愿陨落成废人，这世间。 能够值得你这么做的，只有九徒跟屠夫那两个人。只是你这样做，真的值得吗？这是书院给您的信。
所以你们要向我借两把剑。是的。藏剑于身，这是一步险棋啊。我自然知道。你要切记，剑破之日便是你殒命之时。那希望那时我死得值得。